从这边先从外面好了，最大的这一个，好，然后要重复上个动作有没有？如果你点这边不行，要按右键重复两点，好，重复两点，然后呢再来就是从这边四分点一直画到这个端点，好，这边有个端点出来，再按右键重复，重复的话呢是从这边这个端点一直到这边这个端点 ，OK， 再按右键重复，那这边到这边，好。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雏形就出来，最后呢，修剪，空白一键，啊，直接把这边这个修剪掉，那这边修剪掉，然后这边修剪掉 ，OK， 那最后呢，把这个线哈、啊、删除掉就好。那线的删除啊，当然最快的方法是用实线的选取。所谓实线选取就是哈、啊，不要碰到圆，有没有？圆一定要实线表示要整个选取才算选取到嘛。啊，如果你用虚线的话，会碰到圆，好、哦，会比较不好选，所以这样子选起来嘛，按一个 delete 就完成了。啊，其他的话呢，我想各位再自行标注哦。那上面的等号有没有？等，哎、欸、啊，那不行哦，你要先怎么样呢？先把这个线先标注完，线才能删除哦。OK， 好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，试试看这一题哦。